己，吃過晚飯吹水作樂，到大一世紀，原來是一同成長的才能勾起。年輕的我那志氣，無需哭喊作念記，一息間變老，仍然要想得出就做，分理哲學太深奧，我想就迷途。斯文加油！不准聽勸告，仍然有青春的道路，任性得要前人看到會警告。難完成再試過，現在做都很早。同途行踏踏步，靠意志抗衰老。